如果你的时间有限，只能练习一个体式，那我建议你做摊尸式，一个深度放松的体式。每天利用10分钟的时间来修复你的身体。下面我们一起开始吧。好，选择盘坐，让我们的头和脊柱成一条直线，保持身体的垂直和放松，双手胸前合十。让我们在练习开始之前祝福自己，祝福所有的过去，所有的错误，胜利，所有你做出的决定，祝福你每个当下，祝福你自己出现在这里，练习、学习、成长和进步。祝福你生命中的甜美时刻和挫折，祝福你成为自己。好，慢慢的，双手放于双膝之上，我们平躺下来，双手掌心朝上放于身体两侧，双脚微微的分开，脚尖朝外，轻轻地关闭双眼，将所有感官收回到身体里，深吸气，慢呼气，让呼吸变得深长而匀缓。伴随着均匀的呼吸，腹部自然的上下起伏。此刻让大脑停止一切思想，让心也平静下来。放松10个脚趾，脚心、脚背，放松脚后跟、脚踝，放松小腿、小腿肚，放松膝盖、膝盖窝，放松大腿、大腿内侧，放松臀部、髋关节、骨盆，放松腹部、腹内器官，放松肋骨、胸腔、心脏，让内心平稳缓慢。放松脊柱、腰背部，放松10个手指，手心、手背，放松手腕、前臂，放松手肘、大臂，颈部、肩部也都伴随着呼吸全部放松。放松下巴、脸颊，放松嘴唇、牙齿、舌头，放松鼻子，让呼吸越来越顺畅。放松眼睛，舒展眉心，放松额头，舒展头皮，放松双耳，仿佛听得越来越远。现在你的身体已经完全的放松，心和大脑也平静下来，感觉身体非常的轻盈，放下所有肌肉的紧张，就这么保持放松。感受自己的身体因为地面的支撑而扩张开来，把紧抓不放和积累已久的疲惫感都放掉，感觉身体逐渐没有负担。我是被爱的，我拥有的已经足够了。我相信自己的直觉，我接受身体的样貌，我尊重生命中自己的处境，我的身体和内心都是平和的，
我拥有生命中所需的一切，我解开紧张和忧虑。可以就在这里休息一会儿，也可以直接进入睡眠。Namaste。